宫宴之上，我遭人算计，酒水被动了手脚，腹中突然剧痛。就在这时，嘉诚县主突然尖叫起来：“赵家妹妹，我早劝你打掉这个孽种，你偏不听。如今在这众目睽睽之下见了红，还有哪家郎会娶你？”此言一出，如惊雷般在宫宴上炸开。皇后听闻，顿时龙颜震怒，下令将我杖毙，以儆效尤。我在奄奄一息之际，太医匆忙赶到，为我证明了清白。可嘉诚县主只是委屈地嘟了嘟嘴，娇声道：“我不过开个玩笑罢了，谁能想到他这般命薄，宫里的饭菜怎会闹肚子？定是他不知检点染了脏病。”众人听后，竟都夸他坦率可爱，而我只能躺在那，渐渐没了声息。我重生回来时，宫宴尚未开始，嘉诚县主正热情地朝我招手：“这不是才貌冠绝京城的周大姑娘吗？来，挨着本县主坐，让本县主也沾点才气。”所有贵女都羡慕地看着我，因为嘉诚县主乃是战功赫赫的康王之女，性格豪爽，自回京后常跟男子称兄道弟，却没有给过京中女子一个好脸。有人问起，她无奈地说：“女人多的地方是非多，一两句话就喜欢多想。我在边关多年，大大咧咧惯了，跟他们相处不来。可是面对从小在脂粉堆里长大，心思敏感，遇事哭哭啼啼的公子哥，他连声叹息。众生平等，男儿有刚勇者，自然也该有忧郁的模样。我就想交这样的朋友，你们不要总是骂他娘娘腔。”这番话传出去，舞刀弄枪的男子惭愧不已，说嘉诚县主与众不同，乃女中豪杰。文弱书生，喜好涂脂抹粉的小官将她奉为九天仙女，说她不似寻常女子尖酸刻薄，甚至还题诗赞颂她的美德。我的贴身丫鬟一脸喜色：“小姐，你可是嘉诚县主回京后第一个亲近的女子，与他做朋友，一定对你的亲事有所注意。”“是啊，我虽为侍郎府嫡女，可娘亲过世的早，父亲偏宠姨娘，对我不管不问。若得一个靠山，我的日子会好过些。可是嘉诚并非是能救我出水火的神仙，而是要取我命的恶鬼。”见我不动，嘉诚微微蹙眉，显然又要说出那句话：“周小姐，我原以为你与其他闺阁女子不同，是个直爽不拘小节的，怎也这般扭捏，上不得台面？难道我挨着你坐，就能抢了你的才气吗？你真是太小气了。”前世嘉诚一句上不得台面，我屈辱得满脸通红，连忙解释绝无此意。可回应我的是在场男子鄙夷的大笑：“什么京都第一才女，我看是浪得虚名，一股子小家子气。是啊，有才情又如何？翰林院的哪一位大人不比她有才学？女子有那么几分才气，不就是为了讨好夫君吗？像她这般小肚鸡肠的人，谁敢娶啊？到时怕是要将后宅搅得人仰马翻，妒妇毒妇啊！女眷们怕得罪嘉诚，也怕被男子们划归我这小气之流，对我退避三舍。往日与我亲近的皇子也蹙起眉头，命人收回特意送到我桌子上的栗果。一时间，我仿若成了整个宴席的瘟神，尴尬、恼怒、无措将我包围。这是宫宴，不能无故离去，我也不想流露出脆弱让人笑话。极力撑到宴席结束，体面回家，忽然腹痛难忍。也在这时，嘉诚捂嘴大叫：“周家妹妹，我早说了打掉这个孽种你不听，如今你在众目睽睽之下见了红，还有哪家郎愿意娶你啊？”尖锐的声音压过乐声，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。我连忙否认，并斥责嘉诚胡言乱语，污我名声。可嘉诚诧异笑道：“是吗？周家妹妹，你既然说我胡说，那你裙子后边怎么有血啊？你莫要跟我说你今日来了鬼水，可我方才分明看见你在用酒水跟冰烙。”我低头看去，下裙确实红了一片，而我也确实没来鬼水。嘉诚的父亲战功卓著，被封为异姓王，如今边境生乱，康王又亲赴边境，是整个王朝的功臣。当今皇后育有大皇子，可皇上春秋鼎盛，并不愿放权，常常扶持其他皇子制衡大皇子。为了得到康王助力，皇后有意让大皇子娶嘉诚。为了展现对嘉诚的厚待，不等太医赶来，皇后便让人将我拿下。厚重的板子落在我身上，痛得我呼吸都艰难起来。奄奄一息时，太医终于赶到，证明我并未怀孕。
我以为我的公道来了，可嘉诚只是委屈地嘟了嘟嘴。我只是开个玩笑罢了，没想到他的命那么薄。更何况宫里的饭菜怎会闹肚子，定是他不知检点，染了什么脏病。皇后笑着说嘉诚小淘气，丝毫没有惩治的意思。大家心明眼亮，为了讨好皇后，默契地笑着安抚嘉诚，说他善良纯正，是我开不起玩笑，命比纸薄。只有太医拼尽全力为我救治，可是嘉诚忽然大喊头晕，强行将太医唤走。其实我本可以捡回一条命，毕竟这是宫宴上，臣子之女惨死岂能善了？皇后让我爹把我接回去，可我爹怕得罪嘉诚背后的康王，连忙撇清关系，说我行为不端，败坏周家门风，已被周家除名。我孤零零躺在那，气息微弱，嘉诚对我挑衅一笑：什么京都第一才女，连给我端洗脚水都不配，不是喜欢出风头吗？我让你出个够！意识回笼，我看着一脸算计的嘉诚，弯了唇角，怪我抢了你的风头是吗？这辈子我一定会让你成为整个宫宴上最耀眼的人。承蒙县主厚爱，只是宴席上坐席皆已排好，我若坐到您身边去，便是抢占他人座位，藐视宫规。臣女即便在仰慕县主，也是不敢如此放肆，不知礼数的。说罢，我双手交叠，膝盖微曲，恭敬且优雅地行了一礼。大家一愣，旋即议论纷纷。不愧是京都第一才女，果真有大家风范。皇宫内廷不是寻常茶摊酒肆，怎能如此没规矩？是啊，有什么想法不会私下见一见，为何非要到宫宴上？更何况趁着人没来，随意抢坐席，不是欺负人吗？往日嘉诚都是通过踩别人来衬托自己的高洁洒脱，可如今他非但踩我失败，还成了我的陪衬，气得脸色青一阵白一阵，抬手打落婢子递来的酒水，恨不得将我生吞活剥。我笑了，气性这么大，才哪到哪啊？后面有你受的。如前世一般，皇后跟诸位后妃一同出现，并当着众人面赐嘉诚步摇。嘉诚享受着所有人对他的偏爱，冲我阴狠一笑。我一直暗暗观察他，轻而易举看见他与传菜的宫女交换一个眼神。上辈子太医被嘉诚强行喊走前，曾偷偷对我说了一句话：姑娘并非吃坏肚子，而是中毒，此毒乃域外月贝草的种子，研磨成粉，无色无味，一旦进入口鼻，便会令女子身下出血。看着泛着灵光的7斤酒壶，我心里很快有了主意。每次宴席上都会有贵女出来献艺。前世我被嘉诚一通讥讽，乱了心境。后来嘉诚又言语挑衅，让我上台跳舞，我自认不愧所学，可嘉诚竟然不等我下来，便直接冲到我身侧跳起剑舞。剑势大开大合，借着舞剑挑破我的衣衫，将我赶下台去。我狼狈跌倒在地上，他又假仁假义地说我姿容靡靡，富贵堆里出来的，不识民间疾苦，不像他是巾帼英雄。他再次开口时，我眯着眼笑了。既然县主想看臣女跳舞，臣女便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展袖、旋腿、下腰，每一个本该柔美的动作，在我身上瞬间迸发出磅礴的杀伐之气，仿佛身在战场，柔弱纤薄之躯却不惧风雪，抵抗强敌。一舞尚未结束，便喝彩一片。嘉诚不甘示弱，未等我跳完，便像前世一样冲上来舞剑，招招狠辣，想挑破我的衣衫，将我赶下台去。可我身形越发灵动，广袖翩跹，好似羽化登仙。听见台下一声声夸赞，嘉诚怒不可遏，一剑劈落我的衣袖，衣袖轻薄，擦过他的脸颊，落到地上。他嫌恶地退后一步，又想用剑挑我衣领时，我已认输退下。嘉诚高高在上地看着我，一脸鄙夷，跳个舞连站都站不稳，真是丢人现眼。这京都第一贵女，我看名不副实。可我弯唇一笑，已经将月贝草的粉末散出去，我还留在台上做什么呢？上台前，我将酒水泼在衣袖上。方才嘉诚那充满恶意的一剑，已成功将他带入万劫不复之地。只要时辰一到，那个风头他不出也得出。我坐回去后，嘉诚却没有像想象中一样受到夸赞。真是没想到，一支寻常的女儿舞不仅锋利，还具有飘渺美感，仿若仙人临凡。
剑舞吗？不仅不美，只是花架子，还有些绵软无力。果然跳舞还是得京中娇养的女儿家来，县主差了些。嘉诚气得双唇发抖，又开始装模作样。边关苦寒，大家连吃顿饱饭都是奢侈，哪里有功夫欣赏舞蹈，又哪里有命去习练舞蹈？我不像周姑娘，锦衣玉食，不知民生疾苦。我日日不是巡防，就是照顾百姓，让大家见笑了。大家很快被他说动，纷纷为他说话。是啊，琴棋书画、跳舞女工都是后宅女子做的，巾帼英雄哪里有功夫去学这些？皇后一脸动容，退下腕上镯子，交给嘉诚。好孩子，寄回了京，想做什么什么便做什么，想学什么便学什么。本宫相信，假以时日，你也是京都的一位名书。扳回一局，嘉诚很是得意，阴阳怪气道：我可不敢做京都名书，方才我不过是失手毁了周家妹妹的衣裳，她便冷着脸下台，毫无比试精神。这般小气，我来日若真是比过她，她怕是要寻死觅活呢。众人哄笑一片。是啊，做人得有风骨跟气节，周小姐不战而退，连跳个舞都要中途退出，委实不够慷慨大气，如此羞辱。我自然是低下头去，拿起酒杯饮酒，以此掩饰落寞。嘉诚瞬间眸子亮了，看我的目光仿佛在看一个愚蠢的死物。我弯了唇角，暗自计算时间，然后捂住小腹，皱起眉头，卖力地表演起吃坏肚子。就在我要借故离席时，嘉诚讥讽一笑，随后尖叫：周家妹妹，我早说了打掉这个孽种你不听，如今你在众目睽睽之下见了红，还有哪家郎愿意娶你啊？乐声陡然一些，无数双眼睛朝我看来，乐伎识趣的抱琴离去，触及皇后锋锐的眉眼。我自然是赶忙否认：县主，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我何时怀孕了？更何况我们今日才是第一回接触，怎就有了你口中早说了这一次？我的品性，京中人人皆知，更何况与他人私通，珠胎暗结，轻则坏了名声，重则可是要没命的。大家纷纷道：事关女儿家名节，县主莫要开玩笑，周小姐怎会有孕呢？嘉诚只是盯着我，漆黑的眸子闪烁着光芒，像正在狩猎的狐狸。有没有与人私通，怀有身孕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至于我为何知道，自然是听人说了。没想到周家妹妹看起来纯洁无瑕，私下里竟是个行为不检的荡妇呢。嘉诚笃定的话让大家动摇起来，尤其是那句荒谬的听人说，好像煞有其事。上辈子便是如此，他以平静的神情，坚定的语调，在毫无证据的情况下将我钉在耻辱柱上。我拼命解释，他只用说一句：是吗？周家妹妹，你既然说我胡说，那你裙子后边怎么有血啊？你莫要跟我说你今日来了鬼水，可我方才分明看见你在用酒水跟冰酪。大家看我的目光便变了，连素来公正的皇后都怒不可遏。明明太医还没诊断，我已成了不贞不洁之人。这次他仍然用着坚定又不耻的语调说出这句话。可我反问，有血代表什么？在我衣服上便是我的血吗？何况有血又如何？我难道不能是生病了吗？难道只要女子臀后有血，便是污浊不已、不贞不洁的证据吗？嘉诚被我一噎，脸色不太好看，却无比坚定地道：没错，女人可跟男人不一样，女子身下流血，无外乎那几种情况。你也别用得病来搪塞，我可是问过大夫，只有破了身的女人才会得那些脏病。枉你身为京都贵女，受礼仪教导，竟如此不守妇道，实在令我不齿。愤怒地说完，嘉诚又抬起下颚，一脸大义凛然。多说无益，你敢不敢起来让大家看看你裙子上有没有血？我这么做也不是要为难你。大丈夫谋取功名本就不易，娶的妻子却不守妇道，搅得家宅不安。我是在帮助他们提前揪出脏心烂肺的女人，好让他们心无旁骛地建功立业。方才还神情平静，看热闹似的贵女们纷纷变了脸色，而在场男子却无不被嘉诚打动，纷纷赞她是好女人。看我的目光愈发鄙夷，我遍体生寒，并非因为男人的凝视而害怕，而是因为同为女子的戕害。她明明身为县主，拥有旁的女子无法企及的权势，
却不去帮助处于弱势的女子，而是迫害其他女子，以此讨好男子。嘉诚以为我怕了，质问道：周定仪，你不敢让大家看，可是承诺自己不结，对不起你未来夫婿。见我始终不为所动，他气得大步朝我走来，恶狠狠地抓住我的胳膊，将我拉起。我看着他，最后一次问：可是女子下身有血，便是不结？嘉诚嗤笑一声，毫不犹豫：没错。我忍不住笑了。县主，你既如此不洁，对不起未来夫婿，怎敢大摇大摆出门？何不以死明志？嘉诚一怔：周定仪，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我只是笑着看着他，并不言语。他恼羞成怒，一把推开我。可是我身后干干净净。他诧异极了：怎会如此？定是衣裳太厚。说罢，他便要动手扒我衣裳。兵部尚书家的蒋小姐忽然嗤笑一声：原来县主也会来鬼水啊！我以为你与男子勾肩搭背，称兄道弟，已与男子无异呢。嘉诚大怒，一脸鄙夷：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我是女子，自然会来鬼水，只是我心思纯净，也洁身自好，行事磊落，肮脏不已的鬼水已许久不来了，不像你们如此污秽。嘉诚的话一出，在场女子都微微蹙起眉头。男子认为女子越是肮脏，一切与月事有关的东西都被列为污秽。给女子看病的医女成了下九流的做婆、药婆，让多少女子失去救治的机会，含恨九泉。他们却忘了自己便是女子孕育而来。嘉诚明明是女子，却也是鬼水为耻，实在可悲。男子则是睁大眼睛，满脸欣赏。女子每次来鬼水都不能进宗祠，可见其不堪。是啊，听说一些修行的姑子修到后头都要断了鬼水，县主没有修行都走到这一步，可见其圣洁啊。被男人追捧，嘉诚颇为受用，得意地扬起脖梗。我自幼在边关长大，救助百姓，与民同乐，自然与其他女子不同。蒋小姐挑眉：所以县主今日是不会来鬼水喽？嘉诚恼怒极了，恶狠狠道：自然是。可蒋小姐接着道：那县主身后为何漫出血水呢？嘉诚冷笑一声：开什么玩笑，我洁身自好，仗义洒脱，跟你们可不一样。可是方才吹捧他的男人们都沉默下来，神情古怪地看着他身后。嘉诚终于觉察到不对劲，转头看去，瞳孔蓦地放大，似是极为震惊。不可能，我怎会来鬼水？难道大夫？他欲言又止。我却觉察到古怪，为何他如此断定自己不会来鬼水？毕竟女子鬼水虽与月亮潮涨潮落有关，却不是每个女子都能如此规律。像我上辈子敢断定并非来了鬼水，就是因为我才结束没几天。可他的情况显然不是如此。县主既然说自己不可能来鬼水，那身后的血又是什么？我捂着嘴，佯装一惊。呀，难道是县主尚未成婚便与人珠胎暗结，今日宴席饮食不知节制，落了胎？还是县主已经坏了身子，得了脏病？嘉诚一愣，旋即暴怒：你在胡说些什么？我干干净净，清清白白，怎会如此？我无辜地歪头。可是县主方才说了，女子下身有血，便是不洁，县主难道忘了吗？贵女中不知谁扑哧笑了出来。是啊，县主方才说的话，我们都听得明明白白呢，怎么到了县主自己身上，倒是另一套标准呢？方才还吹捧嘉诚的男子们面面相觑，看嘉诚的目光带着明晃晃的嫌弃。本来以为县主是个不一样的，没想到竟也与京中女子一样，实在无趣。终归是女子，再不一样，还不是妇道人家。圣人所言不虚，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。这就是嘉诚忙着讨好的男人们，从未尊重过他。他自以为的追捧，不过是他们对待新鲜玩意的逗趣罢了。我忍不住叹息，可嘉诚却仍然将矛头对准女子。我可是县主，是救助百姓、心系天下的奇女子。我爹是保卫大雍的功臣，我自然与你们这些京都里攀附夫君、混吃等死的蛀虫不一样。真是可笑，究竟是多厚的脸面，能将自己吹嘘成这副模样？明明都是女子，好像就她是举世罕见的巾帼英雄，而我们都是后宅里的庸脂俗粉一样。
放肆！一声怒喝传来。饶是皇后有意让嘉诚当儿媳，也忍不了嘉诚如此过分的话。毕竟她也是仰仗着夫君过活。触及皇后冰冷的眉眼，嘉诚缩了缩脖颈，却梗起脖子，不甘示弱。难道我说的没错吗？大庸就是因为有了我爹，才有这太平盛世。我是我爹的女儿，自然与这些俗物不一样。俗物！皇后气得一掌掀翻杯盏，冷笑：是，县主是举世罕见的巾帼英雄，本宫以及整个大庸的女子都是俗物。嘉诚这才反应过来，连忙解释：皇后娘娘执掌中宫，乃天下女子典范，自然不是俗物。臣女说的是那些安于后宅，只知道讨好夫君，与姬妾争风吃醋的女人，她们才是俗物。看着皇后铁青的脸，我差点没忍住笑。整个京都，谁不知道当今皇后善妒？嘉诚标新立异，一边抬高自己，一边追捧皇后，殊不知已经动了戳了皇后的肺管子。然而皇后为了嘉诚背后的康王，并未严惩，只是罚嘉诚抄写女德女戒，并禁足府中。可嘉诚并不领情。我有何错？为何要罚我？枉你是皇后，竟与那些小肚鸡肠的女子并无两样，我真是看错你了。我忍不住扶额，不知道康王平日里究竟是怎么宠她的，她竟敢与一国之母叫板。看着皇后紧抿的唇，发抖的指尖，我深吸一口气，俯身下拜。嘉诚县主言行无状，顶撞皇后，触动天界威严，若是轻饶，必有其他人争相效仿。长此以往，天界威严何在？请皇后娘娘严惩嘉诚县主。蒋小姐见状，也俯身下拜，请皇后娘娘严惩嘉诚县主。其他贵女纷纷垂手下拜。嘉诚气得攥紧拳头：贱人，我爹是康王，我可是县主，你们敢？看着如此猖狂的嘉诚，皇后神色复杂，大概是想到嘉诚与大皇子成婚后的嚣张，当即要给嘉诚一个下马威。县主又如何？本宫是皇后，是国母，你父亲不在这里，我便替你父亲教训教训你。嘉诚县主行为不检，不守女德，悖逆军长，来人，杖责20。直到被宫人拿下，嘉诚还未认清现实，大喊大叫，可板子毫不留情地落到他身上。这时他才清醒过来，连忙求饶：臣女并未与人私通，臣女也没有得脏病，是被贼人诬陷，求皇后娘娘明察。看着他一声声哀嚎，我忍不住笑。即使无辜，方才县主怎么不说？嘉诚终于清醒过来：是你这个贱人害得我，你对我做了什么？皇后娘娘，臣女无辜啊，是周定一下要陷害我，您快宣太医，太医来定能证明臣女的清白。可皇后打定主意挫挫他的威风，并未看他一眼。若是早在这场闹剧之初，他便提出传太医，也许皇后会为了康王的兵权，给他个体面。他若说是我害他，皇后也会卖他一个面子，惩治我。可是他高傲不可一世，自以为凌驾在所有人之上。如今已经触怒皇后，皇后怎会帮他？嘉诚恶狠狠看着我：周定仪，都是你这个贱人，你若是还有几分良心，就去告诉大家是你给我下的药，是你害的我，不然等我出宫，我一定弄死你。我蹲在他面前，很是诧异：县主，你怎么如此愚蠢？到现在都不明白，你受的这顿板子跟你下身有没有出血无关。明明是你害的我，我有什么错？我怜悯地看他一眼：你错在狂妄，错在不将其他女子当人。明明是女子，却行着残害女子的猖鬼之举。皇后到底还是留了情面，几板子便叫停了，还命太医给嘉诚看诊。摸着嘉诚的脉，太医微微蹙眉：县主此脉像是中了毒，身下才会出血。嘉诚泫然欲泣，我就说我是被人陷害，又指着我：在宫中只有周姑娘与我接触过，还望娘娘给我做主。我丝毫不惧，俯身下拜：事关女儿家名誉，还请皇后彻查。皇后盯着我跟嘉诚，微微蹙眉。我知道她已经想好牺牲我来实现给打嘉诚一巴掌后，又给一个甜枣。想起上辈子我的结局，我快速道：皇宫守备森严，能将毒下给县主，定是买通了宫女。皇宫内院宫规森严，宫人如此轻易被买通，
还不知背后有什么阴谋，事关国本，这件事想必只有交给刑部彻查，才能安民心。嘉诚瞬间慌了，连忙摆手说算了。毕竟他下的毒，自以为能将我扳倒，根本没想过善后。嘉诚被工人搀扶着离开时，恶狠狠瞪着我。周定仪，你敢害我，你等着，我跟你没完。嘉诚睚眦必报，我自然知晓。我不过是有京都第一才女之名，他便想让我声名尽毁，死相凄惨。如今我与他结下这么大的仇怨，他怕是已经想好了让我死无葬身之地的恶毒计划。果然，在我上山礼佛时，他带着一群山匪将我包围。周定仪，你在宫宴上算计我时，可曾想过今天？兄弟们，这可是京都第一才女，不知道名声被毁，是否还能受人追捧？我看着他，冷冷问道。这可是天子脚下，我还是刑部侍郎嫡女，官家千金，你敢如此对我，可曾将皇上跟皇后放在眼里？嘉诚捂嘴一笑，你害我在先，我只是来讨债罢了，又不要你的命，谁能把我如何？更何况大雍有这太平盛世，全靠我爹，当今陛下受了我爹如此大恩，封赏我都来不及，怎会因为区区一个你就惩治于我？听到这一句，我弯了唇角，大步朝山林子里跑去。嘉诚笑得直不起腰，这蠢货往林子里钻，还省得让人撞见，平白添麻烦，你们还不赶紧去追？没过多久，山匪们对嘉诚说找到我了。嘉诚得意洋洋地上前看我的凄惨下场，可是我平静且恭敬地站着，身后是微服来庙里礼佛的陛下。嘉诚远在边关，不会知道当今陛下尚未登基之时，曾被亲兄弟暗算，流落乡野，被一个农妇收留。后来农妇为了保护陛下，被万箭穿心而死，正是在这片林子。每年这个时候，陛下都会微服来山林里，并去附近寺里上香供灯。得罪了嘉诚，我怎会愚蠢到堂而皇之出门？他也不想想。嘉诚，你觉得朕这江山全靠你父亲，朕没了你父亲，便坐不稳这君主之位，是吗？还是说，你父亲康王觉得没有他，朕便坐不稳这江山？嘉诚面色惨白，连忙跪下。不是的，陛下，臣女绝无此意。皇上冷冷一笑。是吗？可是朕方才将一切都听得明明白白。嘉诚还想辩解些什么，皇上已经拂袖。念在你年幼，朕不与你一般见识，可你这脾性实在是该改一改了。朕有一子，性子温顺，自幼向佛，如今在皇陵为先祖诵经祈福，你便嫁过去，与他一同修身养性吧。皇九子乃宫女所生，幼时顽劣被火烛烫伤脸颊，即便有太医贴心诊治，脸上也生了可怖的伤疤，自此性情大变，暴虐狠毒。这样的人自然不是自愿去皇陵祈福，而是被陛下贬过去的。若是放在往日，以嘉诚的身份，自然是不会被许给一个废人。可他的所作所为，已经让皇上对康王忌惮，留他是做人质罢了。这次康王即便是凯旋，只怕也不会有好下场。皇上走后，嘉诚再不复往日的志得意满，惨白着脸，大喊着他是县主，是功勋卓著的康王之女，谁敢欺负他？我这个让他落到如此下场的人，自然招了他浓重的恨意。可我又不是傻子，已经事先向皇上要了侍卫。嘉诚恨得浑身发抖，眼睛都冒着丝丝血红，却只能看着我被侍卫护送着离去。回到府上，我长长舒了一口气，本以为此生改变了命运，谁料大皇子竟要求娶嘉诚做正妃，真是个贱胚子，日日说自己是巾帼英雄，与后宅的庸脂俗粉不同，转头就爬上了大皇子的床。尚书府的蒋小姐与大皇子青梅竹马，大家都默契地认为大皇子会是太子，而蒋小姐自然是未来太子妃。可是如今嘉诚要嫁给大皇子，她的婚事告吹，已沦为全城笑柄。我饮着茶，若有所思道，经过宫宴一事，嘉诚声名有损，又触怒陛下，被许给九皇子，为何大皇子会顶着压力娶她做正妃？难道是因为康王？蒋小姐腾的一下站起，将帕子几乎捏碎。我就说我爹为何突然让我与嘉诚交好，原来是因为康王打了胜仗。如今康王还未回来，那贱人便如此嚣张，若是等康王还朝，他不得骑到我们头上来。我也叹息，
是啊，我们不能坐以待毙。话落，茶楼里便传出巨响，嘉诚带着浩浩荡荡的侍卫，气势汹汹朝我走来。我让蒋小姐先走，蒋小姐放心不下我。我对她道：对敌攻心未上，宫宴上虽损及嘉诚名声，可皇后为他做了澄清。可若他本就行事不端呢？蒋小姐走后，嘉诚一脚踹开厢房的门，居高临下的看着我。贱人，没想到我还能留在京城吧？看着步步紧逼的侍卫，我佯装害怕。我爹是五品侍郎，当朝官员，你若敢动我，我爹绝不会善罢甘休。嘉诚毫不在意，那又如何？一并除了便是。饶是对嘉诚的嚣张，我早有领会，可这番话还是让我震惊不已。侍卫是大皇子的人，也连忙劝嘉诚不要意气用事，若是事情捅到皇上面前，皇上绝不会轻饶他。想起那日林子中皇上的话，嘉诚缩了缩脖子，临走时恶狠狠看我一眼：你不就仗着是官家小姐吗？若是你爹没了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如何嚣张。我没想到嘉诚动手如此之快。第二日下朝，我爹很久没有归家，再回来已是一具冰冷的尸体。大理寺说我爹是被仇家寻仇，可我明白，这是大皇子给嘉诚的见面礼，因为顶上我爹侍郎缺的是大皇子母家的人。姨娘以为是我爹牵涉党争，得罪了大皇子，不知从哪里寻到休书，没几日便带着庶妹跟金银钱帛偷偷走了。府上很快空了，婢子劝我也早做打算。我笑了，还打算什么啊？当然是挂着鞭炮庆祝啊！嘉诚来不及收拾我，流言蜚语已满城跑。京中四处都在说他早在边境时便行为不端，与多名男子纠缠不清，坏人家庭，声名狼藉。更有甚至与敌国将军暧昧，被将军的夫人领兵抓走，关押了数日，还是康王出面将他救了回来。回来时，嘉诚体无完肤，自此之后再也无法生育。我知道这是蒋小姐的手笔，皇家不能有一个无法生育的正妃，更何况嘉诚名声已如此不堪。为了康王的兵权，大皇子力排众议，娶嘉诚过门做侧妃，正妃则是蒋小姐。可蒋尚书忽然拿出一纸婚约，说蒋小姐已在几日前许了人家。没错，我不想嫁大皇子了。蒋小姐与我一见面，便说了这句话，我有些意外。蒋小姐笑了笑，为了利益，连嘉诚那般不堪的人都能迎娶过门。来日我嫁给他，失去利用价值，焉能活命？更何况，蒋小姐顿了顿，康王不可能活着回来，大皇子没有夺嫡的胜算了。蒋尚书执掌兵部，是天子近臣，想来是得到了什么消息。我没再多言，回府去准备嘉诚谋害我爹的证据。果然，几日后，康王大败敌军，却于回京途中被敌军残部偷袭身亡的消息传来。本来康王即便死了，也该有个忠义之名的。可随行副将拿出当日嘉诚被敌国将军夫人抓走时，康王为了救嘉诚与敌国交易的证据。也正是因此，敌军才从扰边变成大肆进犯，并一连拿下数城。皇上震怒，将康王家眷全部下狱，秋后问斩，自然也包括嘉诚，连带着大皇子也受到牵连。即便还未与康王搭上线，便被随意封了一个王，感到荒蛮之地。皇后则失了协理六宫之权，禁足宫中，想来离被废不远了。这番话传出去，舞刀弄枪的男子惭愧不已，说嘉诚县主与众不同，乃女中豪杰。即指茶楼里再次与蒋小姐见面，他酸溜溜地戳了戳我的胳膊，你真是好命，白捡一个县主当，不仅婚嫁自由，还可周游列国。我挑眉，你若是成了孤女，陛下为了彰显天恩浩荡，想必也会赏赐于你。蒋小姐连忙摆手，我爹很好，我可不想成为孤家寡人。我笑了笑，看着天边晚霞，起身朝外走去。孤家寡人又如何？至少我快乐自在。谁能说这不是另一种圆满？可这种圆满只是我的圆满。有多少女子像我前世一样死在贞操玩笑之下？回府之后，我倾尽家财兴办医馆，培养女医，设立女子学堂，只期盼世间少一些死在流言蜚语以及私隐上的女子。
即便不易，可我相信道阻且长，行则将至。全文完。喜欢听故事的小伙伴们，请点赞、订阅我们的频道哦，每天都有新故事分享给你们，谢谢。